Hello， 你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夏秋之交，天气总有点变化不定，最近的状态似乎也有几分受到影响了。那不知道你的肌肤节律还好吗？有没有被秋日的干燥打乱节奏呢？七夕也快到了，想送你一件特别的礼物，那就是这个啦 ，IPSA 自律水乳，水乳配对，帮你归正肌肤节律。这个七夕，希望你的笑容在水乳加持下始终水润饱满。8月2号，华语音乐打歌中心今天正式隆重发布2022年中音乐报告。周深凭借《在意》《I See Us》《有我》《征途》等多首高质量作品，实力入榜68次。其中仅《好好生活就是美好生活》一首单曲就长期在榜高达22周之久，恭喜周深多首歌曲上榜，获年中十大冠军单曲、年中十大热门单曲、年中十大 OST。 恭喜周深获得央广打歌中心年中杰出歌手、最受欢迎男歌手荣誉。2022年上半年，周深不仅新歌不断上线，各种综艺晚会舞台也是接连不断。对于周深来说，上半年可谓是事业的再提速，不仅演唱了多首大热剧的 OST 以及正能量歌曲，还担任了《天赐的声音3》常驻音乐合伙人，在《奔跑吧》时作为常驻嘉宾，也是名场面不断输出，在《开始推理吧》中也是精彩连连。好吧，第十季收官颁奖大会开始了，《奔跑吧》收官了，周深快来领奖！来了来了，不是我，很精彩这一块。还是最后一句就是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不是我，那你跑什么呀？不是你，因为你们把我撕掉了，我的钱会到坏人那里。来吧，你们把我撕掉了，我的钱会到坏人那里。奔跑吧第十季真的不是我奖，恭喜我们的获奖得主周深。真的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那可能这一季我觉得我的潜力还没有完全的展现出来，无论是不是我都没有办法进行进一步的解释。但是呢，我绝对相信我们下次再见面的时候，你一定会发现一个全新的我。真的不是骆驼鸡的大母妹 ，Harry， 全员是肉鸡冲浪。这个日出啥时候来啊？还没出。寒日落，寒什么星星闪闪亮？为啥？因为在场就是阿里骆驼鸡的少主妹 ，Harry。谢曼。他疼我吗？你要跟我们做 left，right，go， 看见了。上半年周深能在这个榜单上有着如此优异的成绩，可谓是实至名归。在刚刚结束的百花奖闭幕式上，周深压轴演唱了民歌《洪湖水浪打浪》，央视网文娱发文宣传，用了曲调悠扬、大气磅礴、配合默契、爱意呼之欲出等赞扬和肯定的词。在小破站，人民日报联合央视6和周深共同发布了现场 live。 Thank you.
留言评论区，更是成了大型的许愿现场。网友罗列了一堆想让周深唱的民歌、红歌，十送红军、敖包相会、九九艳阳天、绒花、映山红等，甚至有人让百灵鸟出一张红歌、民歌专辑。周深也曾表示自己为祖国而歌，为时代而唱。不可否认，有些电影电视剧因为时代的变迁已经很少有人看了，但其音乐却早已成为永恒的记忆，甚至是刻在骨子里融入血液的记忆。作为80后，童年是看着那些老电影电视剧度过的，毫不夸张地说，音乐启蒙就是这些音乐。那些每天听着长辈哼唱排练是有些烦的，长大之后已经基本听不到了，但旋律一出，周深一唱，竟然发现如此的亲切感动，随口就能哼出。原来记忆如此深刻，原来从未遗忘，原来这就是经典，这就是传世的歌。谭盾大师曾说周深会跟乐队呼吸，张艺谋说周深唱得年轻时髦又深沉。这次在连主持人说话都走掉的现场，周深再次完美地诠释了两位大师的赞扬。周深在保留老歌韵味的同时，又增加了新的活力。民歌的清凉透彻，配合交响乐的大气磅礴，加上周深柔和的流行唱法和唱腔的刚柔并济，既让年轻人喜欢，又让老一辈的人惊喜。这可能就是周深的实力和魅力，他可以让老歌保留时代的印记，又能赋予新时代的标记，使之穿越时空成为传世的歌。如此看来，周深唱完的第二天，微信指数接近了惊人的 2.3 亿，也就不足为奇了。另一个方面，也说明了周深已经到了甲方完全放心的程度。我们有太多具有民族精神和时代特色的音乐，那是一个时代的情感和写照。我们需要像周深这样年轻的歌手，让这些音乐跨越时空再次唱响，为祖国而歌，为时代而唱。掠过发梢，吹干了汗水，也吹干了不知不觉留下的泪。